兄弟们啊，今天来到这里来修一台空调。这个用户描述啊，开机1分钟左右就显示一个 F 一个 S。好家伙，原来是 F55啊！好，现在已经有了故障代码，我们打开这个扳手快查，选择格力空调，故障代码选择 F55。这里显示的是室外机感温包开路啊。一般来说，格力空调的 F1至 F5都是传感器的问题。如果你用万用表测量传感器没有问题的话，那就很有可能是这个电路板的问题了哈。F1、F2是室内机探头，F3至 F5的话就是室外机的感温包了。兄弟们看看这满满的双排铜管，用料扎实吧？好，我们现在已经拆开了顶盖和侧面盖，再来试一下哈。这快要停机了吧？明显能感觉到转速在变慢。好了，兄弟们，刚刚通过我们观察发现，这个压缩机启动10秒左右，它就会停机。很显然，这个问题就是电路板检测传感器的阻值异常导致的室外机停机啊。这种问题我们只需要用万用表检测，如果传感器的阻值是正常的，那么直接更换室外机电路板。